新闻一开始，赶紧来关心这风台空锐消息。讲到这台东南苏已经观测到15级的强阵风，这海边的风影是愈来愈大。进前这山道离风台来的时阵，这是吞打着这太麻里和金风腔，即马风台搁要来啊，基面是真烦恼。那这花莲的农民是赶紧挂钓啊，饲芳的这芳笼呢，赶紧把这芳箱固定。另外，这倒溪涵局里一寡水防线的警戒区也开始做预防性的撤离啊。当影一直来一直靠向岸边，空瑞风台来甲真凶。台东南苏的应有5米悬，佮出现15级的强阵风，威力是真惊人。目前离岛的航班都已经停航，不过岛内农会超市的生鲜食品拢封抢了。超市嘛承认讲，离岛的经费有可能会受到影响。因为少了一间仓库那它整个在生活日用品这方面会有欠缺的这种状况。看起来风影是一直在增强，进前一只8倍多级的货轮，在南苏东门港靠搭引起导游的疑虑，即马还有风台来嘛，互在地人真烦恼，惊讲还会出现污染。船东这边也已经委托后续要来协助清除货物的这部分，因为货物要先清除，后续才会有货轮再做后续规划。载运，台东有可能第一个受影响。金峰乡的正兴村，进前在风台的时阵发生土石流，冲入去庄仔内。这摆村民是团结起来，做伙做沙包，分散予大户的居民放伫厝门口，防止土石流搁一摆来冲入去厝内。另外，太麻里乡的沙轮溪，互土石流冲甲歹去的报花，迄空还未补，乡公所嘛较紧调肉藏角来补强。咱若从今下要撤离，就紧走啊！对。同款在入境的范围花莲，愈换风雨愈大，政府紧急针对玉里倒溪这土石流警戒区的住户做预防性的撤离。上一次台风的时候就山崩啊，回来之后就是山崩了。所以你们现在都很害怕的，赶快。花莲港内面的渔民嘛，甲渔船绑好条做好风台，农民是真无奈，因为我11月才要来的风台真正是真罕的看。日期的钓啊，按算过20几天就会当收成啊。即嘛因为风收头已经有一寡倒去，就惊大雨过来灾损是更较严重。另外芳农同款是真烦恼，进前几个风台，少啊倒去，互芳的箱啊拢地甲变去，加上火受损都无灭。即嘛加强防护了后，一切只好交互提供备。这差不多要1个月才会恢复，因为它外面的花朵都给那个台风吹的都坏掉了。空瑞风台愈来愈晚，华东地区2县市的灾害应变中心已经开啊，做好准备，完全唔敢大意。民众抓准时间风台确保安全，希望把灾损会当降到上低。记者综合报道。